觉醒前，我是古早男频爽文的炮灰，一生为了男主服务。我有着出色的容貌，优秀的学历，却对不学无术的贺州一见钟情。我深受他破的荼毒，不顾他人劝阻，毅然决然要和他在一起。然而结婚后，他却嗜酒成瘾，赌博成性，家暴出轨，样样没落。最后，我无依无靠，被逼得爬上天台，从18楼一跃而下。觉醒后，我决定逆天改命，拿回属于我的大女主剧本。我跟贺州是25岁认识的，那年我大学刚毕业没2年，因为学历出色，所以有一份很体面的高薪工作。我和贺州相遇在公司附近的超市，我看错了时间，匆忙往公司赶的时候撞到了他。和古早偶像剧情节一样，我摔在了他的怀里，以嘴贴嘴的形式。我连忙从他身上爬起来，涨红着脸道歉。他却意味深长地舔了舔唇，说既然这样，不如我以身相许。我抬头瞪他，却在看清他的容貌那一瞬间愣住。是的，我对他一见钟情了。他见我呆呆的模样，笑得很风情，开玩笑的说我占你便宜还差不多。我害羞地低下头，和他交换了联系方式，说下次请他吃饭。这么一来二去，我们就认识了。我和闺蜜周周说起贺州，周周却皱着眉。贺州？你说的不会是隔壁工地搬砖的那个贺州吧？人是挺帅的，可他很渣，骗了不少女孩子了。我不以为然，母胎单身的我面对喜欢这种情愫感到陌生又兴奋，一心扑在贺州身上。对于当时的我来说，贺州是我见过最完美的男人。他帅气俊朗，幽默风趣，和他在一起，我总是很快乐。得知了他孤儿的身世，我特别心疼，暗自发誓一定要对他好。他从未挑明我们的关系，我按耐不住，终于在认识1个月后和他表白了。他也同意了。和他在一起之后，他便招法问我要钱，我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什么要求都满足他。周周看不下去，告诉了我父母，我拥有很好的条件，家大业大，父母要查一个人绰绰有余。于是那天，我爸妈把我喊回家，苦口婆心地劝说我与贺州分手。囡囡啊，我们查过了，那个贺州不是什么好人，无父无母，初中辍学出来当小混混，现在还在工地搬砖，靠吸女人的血度日，这种人如何配得上你？我大发雷霆，第一次顶撞了父母。你们懂什么？他很爱我，问我要钱也是因为爱我，不然他怎么不问别人要呢？我和父母的关系自那天以后就僵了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和周周一样，都不懂我和贺州之间的情深意重。而周周也知道劝不动我，于是袖手旁观，与我渐渐疏远。更加上贺州在我耳边吹风，说世界上只有他最爱我。我的世界慢慢的只剩下贺州一个人。与贺州同居后，他也不去工地上班了。每次我和他聊起这个话题，他要么躲避，要么用甜言蜜语迷惑我。老婆，家里有你一个挣钱的不够吗？更何况你爸妈不是会给你钱吗？我是你的，你的钱就是我的，不是吗？而我只会点头，因为他说的没错，我爸妈担心我和他在一起之后不懂得珍惜自己，所以每个月都会定期打钱给我。同居的第2年，贺州用一枚易拉罐的拉环骗走了我的后半生。他举着那个银色环扣问我，瑶瑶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而我感激涕零，忙不迭地伸手让他将拉环套进我的无名指里。我爸知道我答应了贺州的求婚，气得差点中风进医院。我回家的时候，我妈就攥着纸巾哭，望向我的眼神里痛心疾首。而我只觉得他们妨碍了我的人生。我爸气得要打我，被我妈拦住，他盯着我，恶狠狠地说，许瑶，你要是敢嫁给那个男人，你就别进许家门。我一身傲骨，不进就不进，我有能力自己赚钱，我和家里决裂了。唯一的问题是，爸妈收了我的房子和车子。不过没关系，我跟着贺州租了一间房，房租我全出。
生活一如我想象中幸福。就这样，我和贺州甜蜜地生活了一段时间。半年后，我检查出了怀孕。拿到检查报告单的时候，我喜极而泣。我回到家，贺州正在打游戏，我连忙告诉他这个好消息。他听后直接把我抱了起来。我要当爸爸啦！我看着他高兴的表情，感到非常开心。同事小吴要结婚了，我才想起来，我和贺州还没结婚呢。我们刚在一起的时候，贺州就说，我们结婚时一定会让我做最幸福的新娘。现在不仅婚礼没办，证还没领呢。我问贺州，老公，你之前不是答应过我，会给我一个盛大的婚礼的吗？贺州应该也想起了当时的承诺，他大手一挥，瑶，过2天我们就办婚礼。我又问，那我们什么时候去领证？他皱了皱眉，含糊地推辞过去。而当时的我也没多想，一心沉浸在办婚礼的幸福中。贺州说，我父母不同意我和他结婚，肯定不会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为了和他在一起，与我交好的朋友也和我决裂了。所以他说，不过我看啊，就简单办个酒席就行了。我想了想，也觉得他说的没错。办酒席那天来了10来个人，都是他工地上的朋友。见了我，他们纷纷夸道，这就是嫂子吧，确实漂亮，难怪能拿下我们风流浪子周哥。可别这么说，周哥和嫂子在一起之后，出来玩的次数都少了吧？听说嫂子学历高，收入也高吧？和我们周哥真是绝配。我被夸得找不着北，害羞地往贺州身后躲。一桌人围在一起，已经微微显怀的我扶着沉重的肚子，安静地听他们交谈。贺州喝了很多酒，显出很高兴的样子来，招呼我，许瑶，你也给大家敬个酒。我有些犹豫，可是贺州明显是醉了，他把倒了酒的杯子放到我面前，砸出很大的声响。有什么不能喝的？真是矫情。他朋友看不下去，拦着他，周哥，还是算了吧，嫂子还怀着孕呢。其他人也劝他，好言好语的供着，才让他没再关心我这边。我松了一口气。贺州也真是，我知道他今天很高兴，但也不能喝醉了酒就胡说啊。一顿饭吃完，这场婚礼也算办完了。回到家，他就把我扑倒在了床上，开始亲吻我，手也不规矩起来。我怕他压着肚子里的宝宝，连连推他。贺州抓住我的手，不耐烦地问，怎么不给碰？我解释道，不是的，贺州，宝宝才……没等我解释完，他就放开我，真是扫兴。早知道一开始就不该让你留下这个孩子。我怔愣了好一会，心中充满了震惊。我不明白为什么贺州突然变成了这样，明明刚得知我怀孕的时候，他还在满心欢喜地期待着宝宝的到来，而现在他竟然说不想要这个孩子了。我第一次觉得眼前的男人如此陌生，感到有点失望。那天之后，贺州就不怎么理我了。我和贺州就这样冷战了1个星期，我肚子越来越大，所以提出想要辞掉工作。哪知道贺州立马生气了，你在说什么？你辞职了，谁来养我们？我嗫嚅着开口，我爸妈会给我钱。贺州紧绷的神色又放松下来，这还差不多，你辞职可以，那你就得问你爸妈多要一点钱了。我慌乱点头。这是1个星期内我们唯一的交际，我很惊讶，贺州竟然真的忍住了不和我说话，也从未亲近过我，我感到心里很慌。终于我忍不住先向贺州道歉，把他哄高兴了，他才得意地摸了摸我的头，这才怪，你怎么能顶撞我呢？就像对一条狗。我想到我爸妈对我说的话，第一次觉得或许我应该听他们的。然而贺州从那天之后对我的态度又恢复了从前，我又忘记了他对我的伤害。预产期临近，我开始频繁宫缩，疼得我浑身冒汗。这种痛苦持续了2个星期，终于迎来了这个生命的降临。生产并不顺利，更何况我毫无经验，在手术台上疼得浑身发抖，隐约听到手术室外贺州焦急的声音。哇，终于，孩子被医生抱起来的时候，我感觉松了一口气，直接晕过去了。
再醒来，我已经躺在病床上了，我感到身体剧痛无比，极度虚弱。我疲惫地撑着身体坐起来，才发现我爸妈也在旁边。我爸正在和贺州争执，我妈见我醒了，连忙给我倒水。我喝了水，有了点力气，见贺州和我爸吵得一副要打起来的模样，我连忙叫停。够了！我爸听到声音来扶我，囡囡啊，你醒啦！我想安抚他，但是身体却不受控制一般。我挥开他的手，别碰我！我妈已经在一旁哭了。瑶瑶，你怎么连怀孕都不跟我们说？1年过去，你就给我们抱了个孙女回来。我的嘴里吐出伤人的话，恶狠狠地看着他们，你们来干嘛？我爸见我油盐不进的样子也气了，我们再不来，你还想干嘛？你和这个死男人还没结婚吧？你这是未婚先孕。贺州在旁边不服，你骂谁呢？我也跟着反抗我爸妈，我不用你们管，离我的生活远一点。我妈一脸伤心，这孩子。我爸拉起我妈往门外走，好得很，我们不管你，我看你能坚持到什么时候。他们走的时候将门摔得很用力，片刻后病房又恢复宁静。我捂着头，不知道我这是怎么了，说的做的都不是我想的。贺州却松了一口气，还好老婆你醒了，你都不知道你爸怎么骂我的。我看见他担忧的神色，又将刚才的事忘得一干二净，连忙安抚他，没事的，他们不敢拿你怎么样。他也笑了，抱着孩子凑到我面前来给我看，瑶瑶，你看我们的孩子，真是个女孩，随了我，从小就这么漂亮。我看了一眼，刚出生的婴儿都长一样，脸皱皱的，瞧不出模样，不过大概是母爱作祟。我看着她，也觉得欢喜的不行。瑶瑶，你说我们的女儿叫什么好？我想了想，叫贺星吧。贺州也开心，贺星，好，就叫贺星。我看着她的样子，也笑了一下。住了几天院，贺州就带我回家了。我爸妈嘴上说不管我，但还是找了月嫂照顾我坐月子。不过我更想让贺州陪着我。我怎么陪你？我还要上班，而且你们女人家的事情，我一个大男人懂什么？这几天贺星半夜总是哭闹，打扰了他睡觉，他对我总是一副暴脾气的样子。是的，暴脾气，我才慢慢意识到贺州情绪是如此的不稳定。月嫂每天给我炖各种补身子的汤，可我没胃口，总觉得那些东西油腻得很。贺州觉得有请月嫂的钱还不如存下来，所以他辞退了月嫂。我爸妈打给月嫂的钱换成了直接打给他，家里又只剩下了我，还有每天哭闹的惊天动地的贺星。生了贺星之后，我总是吃不下去东西，所以奶水就稀少。贺星还天天哭着要吃奶，我哪有母乳给他吃啊？一来二去，他就总是生病，3天2头往医院跑。贺州晚上会帮着做事，白天却只有我一个人忙活。一系列问题出来，我每天都焦头烂额，没办法，只好买奶粉喂贺星。但是这样下来，每个月奶粉钱不少，加上看病的钱，光是在贺星身上就要花2000多。家里只有贺州一个人在工作，虽然有我爸妈给的钱，可是我总觉得根本不够花。我以为是因为除去房租这些开销，剩下的钱不是很多，只能勉强维持我们一家生活。后来我才知道不是的。孩子出生半年后，贺州辞了工地上的工作。一来他觉得既然有我爸妈给我的钱就够了，二来他和他有一个同事起了冲突，更何况他日渐暴躁，开始喝酒，每天嗜酒成瘾。我每天照顾着孩子，看着他醉得不省人事的样子，感到彻底的心寒。更让我崩溃的是，贺州进警局了。我赶到警察局的时候，正好听见贺州对着人破口大骂，他脏话连篇，再好的面容也撑不住他狰狞的表情。他被人拽着，还在挣扎。狗东西，你也不睁眼看看你爷爷我是谁？他醉得彻底。我听了警察的描述，我才捋清了事情经过。贺州最近不知道从哪认识了一帮混混，天天和他们待在一起。今天是在烧烤摊喝酒，
醉了之后就与人起了冲突。他们一行人仗着人多就开始欺负对面，对面也不是什么好惹的主，撸起袖子就开始干了。这么一来二去，差点把烧烤摊给掀了，顾客也跑得七七八八，钱都没给，店老板实在受不了，就报了警。几个混混虽然莽撞，但是聪明，都是惯犯，一听报警了，立马就溜，只有贺州被抓了。他是要在局子里待几天的，但我要给他承担后果。我把损失费凑齐了给店主，又给人家点头哈腰的赔礼道歉，店老板终于气消了，离开了警局。一切安排妥当之后，我看着被关起来的贺州，想，他可真是个混蛋。是啊，混蛋。可他本来不就是个初中辍学、工地上搬砖的混不吝吗？是我瞎了眼，以为他会给我幸福。我应该听我爸妈的，听身边人的。贺州出狱后又去赌博，我对他已经没了当初的爱，有的只有陌生和相看两厌。我有的时候甚至在想，我当初为什么会看上这样一个男人呢？我终于受不了，第一次主动联系了父母，他们很心疼我，劝我离开贺州。对，只要离开贺州就好了。可是每当我一有这个想法，脑海里就会有个声音说，不是的，你就该和贺州在一起，你是为他服务的。我又被洗脑，逐渐忘却了反抗的想法，甚至再一次对父母恶语相向。但父母依然爱我，于是又给了我更多钱，但这些钱大部分被贺州抢走了。他那天回家的时候又喝醉了酒，浑身的恶臭味让我厌烦，所以我只忙着干我手里的事。他也不知道那根筋搭错了，或者我哪个动作惹怒他了，他冲上来就要钱。许瑶，你爸妈是不是又给了你钱？交出来。我没理他。现在贺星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我手里的钱大部分都用在了照顾孩子身上，剩下来的存起来应急用。我打算等贺星再长大一点就出去工作，不能一直靠我爸妈接济。更何况贺州他现在就是个酒鬼，这笔钱到了他手里，不知道多快就被挥霍完了。被我拒绝后，贺州恼羞成怒，抬手就是一巴掌扇了过来。贱人，老子养你这么久，现在问你要点钱都不愿意。我被扇懵了，捂着自己的脸愣在原地。我一直都知道贺州暴躁，可我没想到他会真的打我。见我没反应，他又去折腾一旁婴儿床里的贺星。不给钱是吧？你和贺星就等着吧。他恶狠狠地威胁，一边将魔爪伸向贺星。我生怕他对我的女儿做什么，连忙将她抱在怀里。贺州，你疯了！星星也是你的女儿。他勾唇笑，生下了的时候我就后悔了，还得给她花钱。我回想起当初我们在一起时，深情地说爱我的贺星刚出生时欣喜的贺州，和面前这个面目狰狞的人重合起来。他的眉眼还是我熟悉的样子，却又让我觉得分外陌生和恐怖。他又开始扯我，我受不了，够了！我给你钱，想想女儿，想想女儿。我把钱抽出来一部分给了他，他收了钱，满意的点点头，一脸贪婪。这还差不多，我没想到这只是噩梦的开始。贺州有了钱，又去赌博，赌赢了就开心，赌输了就继续喝酒。我本以为只要忍耐就好了，可我没想到贺州出轨了。那天我刚带着贺星去医院做检查了，回来的时候在房间里听到暧昧不明的声音。我惊诧了半晌，推开门，贺州和另一个女人赤条条地躺在床上。见我进来，那个女人惊慌失措地穿上衣服就逃走了。我气得浑身发抖。贺州，你在做什么？贺州点了一根烟，他眸子清明，看得出来他没有喝酒。他吞吐云雾，你看不出来？许瑶，我是男人，要解决生理需求的，找女人不是很正常的吗？他说的风轻云淡，仿佛出轨这件事理所当然。这是我家，贺州出轨也就算了，竟然还把人带到家里来。我气得直接将桌子上的杯子砸到地上，玻璃碎了满地。贺州，你真不要脸！我操你妈！
你个贱女人也敢骂我了，你就是我贺州的一条狗。我看着他，终于接受不了了，说出了一直被迫压下去的话：贺州，我们分开吧。贺州怒目圆睁，手臂上的青筋凸起，他掐着我的脖子。许瑶，你竟然敢跟我提分开！我被他掐得喘不上来气，伸手去拍他，他一个拳头上来，直接把我打得踉跄在地。这还不够，他又是一脚踢过来，嘴里不干净地骂着脏话：贱人，贱人，贱人！我护着自己，尽力躲避他的攻击，可是一个不注意，我的脑子磕到了床边的柜子，一阵剧痛袭来，伴随着的是陌生的记忆。我觉醒了。和贺州在一起的第3年，我才知道我是古早男频爽文的炮灰，贺州是男主。有着出挑的美貌和优秀的学历工作的我，却是为了男主服务的。本书前期的设定就是这样的，屌丝男遇上富家女，却因为不懂爱而彼此伤害。说是彼此伤害，不过是贺州对我单方面的打压罢了，而我则像被灌了迷魂汤一般，对他言听计从。过不了多久，我会因为受不了他的对待，而从18楼一跃而下。这就是我的一生，一个炮灰的一生。我的剧情是固定的，无法凭我的意志修改的，所以之前我每次想反抗都失败，最终又会被重新洗脑。而我死后，贺州会意识到自己的错误和对我的爱，但实际上我的死对贺州造成不了什么影响，他反而会因为失去我的悲痛获得金手指，走上荣华富贵，最后遇上他命定的真正女主，与他厮守一生。但现在由于我的人格反抗意识太强，加上脑子撞上了柜子，就此觉醒了。脑袋还是有点痛，但应该伤的不是很严重。我撑着身体从地上爬起来，贺州已经不见了，家里只有我一个。我走进婴儿房，贺星躺在床上睡得正熟，看样子没有被动静吵醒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做好了决定。既然老天让我就此觉醒，说明我命不该如此。我要逆天改命，拿回属于我的大女主剧本。我做的第一件事是抱着孩子回了我爸妈家。我妈开的门，看到我的时候非常意外。瑶瑶，我爸听到声音也走出来，却别扭的不看我。我心一酸，屈膝跪了下去。是我对不起你们，爸妈。我声音沉重，痛苦的道歉。生我养我爱我疼我的父母，却遭到我那样白眼狼一般的对待。我痛心疾首，恨不得把当初的自己抽醒。爸妈慌了神，连忙扶我起来。哎呦，孩子，不要这样。眼泪流了出来，我泪眼婆娑地望着他们。之前是我糊涂，以后都不会了。见我哭，我妈眼眶也湿润了。我爸则欣慰道：那就好，那就好，我们也是为你好啊。囡囡，我重重点头，更加坚定了要报复贺州的决心。这次回来，一是向父母道歉，二是把贺星托付给他们。女儿跟着我只会吃苦，我应该也没精力照顾她，交给爸妈是最好的。安顿好贺星，我又去医院检查了一下头部，结果一切正常，我才放下心来。我又回到了家，看着脏乱的房间，回忆起这几年的一切，只觉得令人作呕。自从贺州和我关系破裂之后，他彻底露出了他恶劣的嘴脸和丑陋的本心。与此同时，我也没闲着，报了一个跆拳道班，潜心学习。贺州越来越爱喝酒，钱不够了就回来向我伸手要，时不时就用言语羞辱我，甚至还带不同的女人到家里来。我都忍了，因为我觉醒之后，我就在家里安装了微型摄像头，里面记录了贺州出轨和家暴的证据，而我则截了很多照片，打印出来，散播在租住的小区里。那天贺州怒气冲冲地回来，张口就骂道：疯婆子，你想干嘛？我慢悠悠地回：你也看到了，怎么样？自己的照片被别人传看的滋味如何？你这个贱人，你知不知道别人是怎么说我的？我早有准备，不想自己臭名远扬就滚蛋，我会带着星星好好生活。贺州气笑了：你以为搞点桃色新闻就能搞掉我？
老子到时候说是你替的。再说出轨犯法吗？啊，我没有生气，又把打印好的他打我的照片甩在他面前。家暴呢？家暴总是犯法的吧？我举起手机，做出要打电话的样子。贺州，我劝你立马就滚，否则我马上就报警，并且我已经准备联系记者了，不想上头条就赶紧走了。贺州气急了，知道动手逼我没有用了，于是又开始求我。瑶瑶，何必把事情做到这个地步呢？你相信我，我会搞到钱的，只要你再给我一点，我最近手气很好，很快就能赢回来。我冷冷道。做梦。贺州面部扭曲。你好，许瑶，你就做吧，等老子发财了，让你跪下来求我。我看着他气急败坏的样子，冷笑。好戏才刚刚开始。贺州最近不知道又跑哪去野了，连着好几天都没见到他的影子。再见到他，他狼狈地瘫倒在家门口。我下了班回家，发现他倒在地上，不得已将他扶进门。他衣衫褴褛，面色铁青，一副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，一进门就抱着我的腿。瑶瑶，你再给我点钱吧。我需要钱，我需要钱，不然我会死的。他的声音透着疯狂，尾音都跟着颤抖起来。我意识到他的状态不对，仔细观察了一下他，惊讶道：贺州，你去吸毒了。他的脸色和表情已经不似正常了，瞳孔涣散，明显是染了毒瘾。这不对，原本的剧情里没有这一段，贺州再怎么渣也不会去干这种事。我又冷静下来，仔细想了一下，应该是我觉醒之后导致剧情崩坏，贺州这个人物也不受控制了。贺州还是拖着我，伏低作小的样子，活像一条赖皮狗。我没吸毒，我没吸毒，我只是吃了点药片而已，那不是毒。我冷冷地踢开他。贺州，你真是让我恶心。这句话如同当头棒，敲在贺州的脑门上。他放开我，怒吼道：我恶心？许瑶，你也配这么和我说话？我对他的暴躁习以为常，已经不会被怒吼吓到瑟瑟发抖。我平静地说：贺州，你这样真的很像一条疯狗。他怒不可遏，目眦欲裂，跳起来就要像往常一样打我。我早有准备，避开了他的攻击，反手将他以一个过肩摔倒在地。他被砸懵了，后脑勺磕在地上，呆呆的没反应。我乘胜追击，一脚一脚踢在他肚子上。贺州的表情瞬间变得狰狞痛苦，他死死地护住肚子。疯女人，你竟然敢打我！我又是一脚踩在他胸前，他护住身体，我又该打他的头，就像他以前打我一般。他躲闪不及，终于开始一个劲卑微的求饶：瑶瑶，瑶瑶，别这样，别这样，放过我，欺软怕硬的东西。我这些天在跆拳道班那里学了不少真东西，练了臂力，打人都顺手。我出了口恶气，总算舒了心。我最后在他身上狠狠踢了一脚才停手，拍了拍身上的灰。我坐到椅子上去。贺州已经有些惧怕我了，他舔着个脸爬到我身边，仰着头讨好我：瑶瑶，瑶瑶，再给我点钱吧，这是最后一次，最后一次。我大笑起来，一手撑着一把，脚有一搭没一搭地点他的脸。好啊，那你求我。他立马开始对着我磕头，一边磕头一边流口水。瑶瑶，瑶瑶，我嫌他恶心，别喊我名字。他立马听话。好，好，只要你给我钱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我从一旁的抽屉里掏出一张卡，丢到地上，卡里有50万，拿去吧。他两眼放光，立马就去捡。我弯下腰，对着他笑，声音鬼魅迷惑，不过还可以来问我要。贺州，放开了去花吧。我之所以会给贺州钱，因为那根本不是我的，是我用贺州的名义借的高利贷。我一共借了100万，跟债主说贺州他要拿着100万去赌。我本以为这50万够贺州花一段时间了，结果1个星期后他就来问我要钱。他看上去精神状态更不好了，但是整个人很兴奋，我知道是染上毒瘾的后遗症。我又把剩下的50万给他。这回他好久都没回家，
在回家时仿佛容光焕发。他趾高气扬地走进门的时候，我正在改文件，是我新找的工作的任务。贺州甩了一张卡给我，里面有20万，许瑶，算我施舍给你的。我笑着把钱收下来，听他炫耀，这回老子赢了把大的，净赚200万，想不到吧？赢了200万，给我20万，确实是施舍。我捧着他，鼓舞道：贺州，你真的很厉害，只靠50万就能赢到200万，那如果你有更多钱，岂不是能赢更多？贺州恍然大悟，你说的没错，要是老子有500万，老子就能赢2000万。他又扯住我的衣领，快，给老子钱！我假装可怜，贺州，我的钱上次已经全给你了。在他发怒之前，我补充道，但我认识个大佬，他叫刘大哥，他会给你很多钱。他不信，真的。你最好别骗我。我点点头，当然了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我多希望你能赢呢。我还等着你赚大钱，让我过上好日子呢。这是贺州给我画的大饼，被我用在了这，刺激他去借高利贷。他已经神志不清了，早就被毒品和赌博的快感冲昏了头脑。听我这么说，连忙问我要刘大哥的联系方式。我勾唇冷笑，感叹幸好当初没和贺州真领证结婚，不然到时候他被讨债还会连累到我。不过这还不够，不出我所料，贺州又赢钱了。他投了100万，又净赚了200万。他彻底体会到赢钱的快感，疯魔一般出入赌博会所。那个会所我知道，不是什么正当地方。我最近也在搜集证据，打算将那个地方和一群像贺州一样的社会渣子一锅端了。当初我以贺州的名字找债主借钱的时候，就做好了乔装打扮，他们不会认出我。加上现在与他们见面借钱的都是贺州本人，他们早忘了我的存在。贺州有了钱就开始挥霍，豪车随便买，并且完全忘了我这个人的存在，开始包养各种漂亮女孩，将她们带在身边，逢人就说是他女朋友或者新找的玩伴。这正合我意，我的目的就是除去贺州身边所有关于我的痕迹。2个月后，贺州又来找我，那回他把钱都赌光了，又变成了那副穷困潦倒的模样。他面孔切换的可快了，有钱的时候就扬武扬威，没钱的时候就低声下气。瑶瑶，我又没钱了，最近手气不好，你聪明，你帮我想想办法好吗？我安抚地摸了摸他的头。贺州，你真笨，你应该去问刘大哥要钱呀。他慌乱地摇头，我已经在他那欠了1000万了，他不会再给我钱的。我慈爱地叹息，贺州，你想想他为什么不给你钱，不就是因为你身上没有他想要的吗？所以我要怎么做？所以你要让他看到你身上的价值呀。他仿佛醍醐灌顶一般，对，你说的对，我得让刘大哥看到我身上的价值，我身上的价值。是呀，你本人是没钱，可是你可以换钱啊。我安抚地看他，比如你的器官，你告诉刘大哥，只要他借你钱，你就会赢回来，如果不行，就让他割你的肾换钱。他有些犹豫，可是，哎呦，一个肾死不了人的，更何况你这么厉害，当然能赢回来呀。贺州大彻大悟，两眼放光地看着我，对，我会赢，我会赢，我会赢。他已经失去理智了，被我这么点拨，只会觉得柳暗花明，然后按照我说的做。果不其然，他嘴里一直不停神神叨叨地重复着这3个字，疯疯癫癫地跑了出去。而我站在原地，看着他离去的背影，目光悠远深长。我知道，这将是我们见得最后一面。那天贺州来找我后1周内，我匿名将我手里所有的证据都交给了警察，包括那个刘大哥的信息。我能掌握的不多，但是一个敲门砖，警察顺藤摸瓜，将这些人一网打尽。这个刘大哥等人和会所是一伙的，他们放高利贷给别人，让他们有输有赢，最终上瘾，与此同时贩卖一些药片类的毒品。等到借债的人欠下钱，再无声无息地杀害他们，与境外走私贩卖器官。
我当初会去找刘大哥借钱，就是无意间看到了他们到处发在路边的小卡片，有了这个计划。不过，我只是顺水推舟，无论有没有我的干涉，贺州都将是这个结局。毕竟他本性如此，只是早晚得问题。1个月后，我再见到贺州，是在新闻上，媒体放出了一部分最近遇害的受害者照片，眼睛被打了码，但我还是一眼认出来贺州。听说他欠的钱最多，最后也没留个全尸，浑身上下能卖的都被卖了。但愿收到贺州器官的人不要继承了他的恶劣品行。而我完成了我的计划，得以全身而退。短短几个月，我结束了我前几年的痛苦。贺州给我的20万还在我手里，他大概是忘了还有这么一件事，刚好弥补了这几年从我爸妈那坑走的钱。而我带着我爸妈和女儿搬离了这座城市。现如今，我是我自己世界的女主，我会好好生活，走向属于我自己的光明未来。